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台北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先带你来看全民大剧团时事舞台剧《丞相》起风了，以喜剧挑战独特的网军议题，特别邀请各党派四位新时代的政治美女演出剧中被霸凌的女团团长。头顶俏丽的粉紫色长发，身穿可爱蓬蓬裙，大跳性感女团舞。你没看错，她是台北市议员徐巧芯，在全民大剧团《丞相起风了》时事舞台剧中，颠覆呛辣的形象，饰演一位被霸凌的女团团长。在剧中还要扭腰摆臀，大跳性感舞蹈，让她直呼很有挑战。想说你们等一下会不会问我政治问题？开玩笑的啦。有数拍子啊。对对对，数拍子啊、嗯，然后还有，因为我们第一次上舞台嘛，所以像经常就是会走一走就走偏了，就走到舞台旁边去。那我们还要对中心啊、对，所以呢就记得说，哎，中间在哪儿？然后往中间走一点，类似这样子，不会紧张。但是就是要在事前尽量把台词啊什么的都背熟，然后练好。嗯，对你最大的挑战是什么？哦，跳舞啊！对对对对，哎，仔细看我那个膝盖都 OK 了。我今天难得穿丝袜，就是因为我的膝盖 OK， 所以把它想说用丝袜遮一下这样子。对对对对对，所以跳舞是对我来说最困难的部分。你真的以为自己是 CTO， 每个人都要听你的，是不是 ？OK， 好啊，我现在走出去，然后把衣服撕破，告诉大家你非礼我。你觉得你还可以留在公司吗？随便，反正不会有人相信。Bullshit！ 不是，我有秘密空间，以前向主公去蹭。丞相起风了，故事描述由金钟世弟汤志伟饰演的富二代成立一家网军公司，透过网络操作赚钱，但没想到一次策略错误导致女团霸凌事件延上。剧中女主角由金钟奖迷你剧集影后林晨曦饰演一位女骗子，除了要展现性感的一面，还要勾引对手演员凯尔。编导谢念祖更在剧中加入 IMB 诈骗集团、艺人假包等时事梗，贴近大家的生活，引发观众共鸣。IMB 啊，对，还有浩克啊，还有咖啡店，对，都有。对，今天才看到有个什么网红说自己得癌症4年啊，就是假的。对，我还在想怎么样加进去。对对对，因为我觉得这个网络世界有太多有趣的事情。对，然后网军嘛，现在选举又这么靠近，有太多有趣的事情，包括巧芯在市场跌倒，我们都会放到戏里面。因为有些演员就是他工作量比较小。好，比如说像汤志伟啊，那我们就可以把一些比较困难的工作交给他。过来了吗？没，我还好还好，谢谢。就比较有点压力，否则太简单不好，对不对？哎，还好啦，因为我其实平常也蛮关注时事的。所以汤哥这次会演浩克。对对对对，所以因为跟全民啦、啊，这个跟信念组合作，我们已经习惯，他常常就会不断的就给新的笔记，所以我们就要随时的接招，我们要像海绵一样不断的吸收。我是派大星。全民大剧团《丞相起风了》6月3号到6月4号将在台北国家戏剧院演出3场，8月、9月将在高雄、新竹、台中巡演。喜爱时事舞台剧的观众朋友，可千万不能错过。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为了保护民众使用市售食品容器具的卫生安全，台北市卫生局抽验15件美奈皿类的食品容器具及查核其产品的标示，查核结果3件不符合规定，其中有2件筷子验出有甲醛，1件杯子超标，不符合规定。
执行耐用的美奈米是许多民众及餐饮业者爱用的容器具，使用上却有溶出化学物质的疑虑，因此卫生局到量贩店、餐具贩售商店、五金百货商店等处进行抽验，总共抽验15件商品，并查核其产品标示，结果有3件不符规定，其中一件美奈加贺块检验及标示不符规定，一件日丰美奈块检验不符规定，还有一件美奈米杯子标示不符规定。哦，那这3个不合格的产品，包括就是有2个产品是筷子类的产品，那另外一个产品是属于杯子类的产品。哦，那他们不合格的原因的话，那有分别包括就是检出这个甲醛的部分，那另外有的是在做试验的时候，那它会有蒸发残渣的出现。那另外就是有标示不符合现有的一个规定，那针对这些违反的相关规定的部分，那如果说是像刚刚所提到的这个蒸发残渣的残留，那它是违反的食品容器具的卫生标准哦，那依法可以做限期改善，那限期改善之后会再去做复抽，复抽还不合格的话，那就会依照食安法的第17条的规定，那处30000块以上300万元以下的一个罚款。那针对标示不符合规定的部分，那是可以依照食安法第26条的规定去做处罚。那这边也就是提醒所有的消费者在使用这些美奈米器具的时候，那应该要去注意一下它的标示哈，因为毕竟塑胶类的产品，它在温度的使用上面它有一个范围。哦，但你在这个范围内使用的话，那这个材质才会符合它在这个范围之内的安全度。那如果你温度使用过高，也许它有的可能会溶解，那会有一些化学物质的溶出。哦，那这个都会造成品质跟安全上的疑虑。那在我们抽的这个餐厅的话，它所提供的这个供应商的话，是一个郭姓的业者。哦，那这个郭姓业者因为他还没有办法很具体的提供他的来源，所以还在做了解。如果他没有办法提供来源的话，我们会依照食安法第47条的规定，等于他规避我们的一个调查行为，那是可以处3万到300万元的罚款。卫生局也提醒民众，购买食品容器具或包装时，应注意产品标示内容，选购标示完整产品，并依标示说明正确使用，避免以美奈米餐具盛装过热或酸性食品，并避免使用紫外线杀菌。如有刮痕、雾化、缺口、破裂，就不宜使用，并尽量以不锈钢或瓷质餐具代替美奈米餐具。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您知道警察的勤务有哪些吗？不同的工作岗位警察在装备上有什么不同呢？警察要如何透过证物鉴定找出真凶呢？台北市观光传播局与警察局合作，在台北探索馆推出 Super 台北玻璃式特展，透过趣味互动装置及生物基证箱等工具展出，让您一窥人民保姆的工作面纱。台北探索馆一楼入口处的大型互动萤幕上，小朋友化身警察处理车祸或抓小偷；二楼则可以进入犯罪现场，化身人民保姆，透过各项稽证寻找真凶，或是在互动游戏中帮警察着装及穿戴各式装备。请剪彩 ，Super 台北玻璃式特展正式启动。这是由台北市观光传播局和警察局合办的 Super 台北玻璃式特展。由于台北市今年在全球424个城市评比中名列全世界最安全城市第四名，观光局长陈淑辉希望借这项特展呈现警察不分昼夜守护人民的辛勤过程。他们从第一线办案哦，一直到他们如何去取证、破案哦，以及跟整个以扮演人民保姆的这一个角色，然后去守护全体的市民哦，所以台北探索馆。在今年的第一炮就是以 Super 台北玻璃式的一个特展为主题，馆内也展出不同类型警察的装备与工作内容，还有医化巡逻箱等。市警局期盼透过展览与民众拉近距离，让民众知道遭遇危急时刻要如何求救保护自己的安全，创造出有温度的警政服务。我们的警察有包括我们的刑事警察、我们的交通警察少年队、护幼队，还有我们的健身中心包括我们目前我们台北市一些
比较特殊的一些这个任务编组哦，我们有看到无人机队等等这些，那我们借着这个活动呢，来跟民众来这个拉近距离，我们希望能够创造个有温度的警政。特展中还展出只有在犯罪影集才看得到的采证工具，像生物基证箱、指纹采集箱及毒品药物初筛检测试剂等，还有2021年成军的无人机队科技侦查工具警用无人机。这个是生物基证箱，那它是在监视警察他们可能在犯案现场的时候会有一些指甲或者是皮毛的采集器，像会有一些液体，它可以放在皮肤上面，那就会有一些生物的毛发的吸取记录。指纹采集箱，那它比较特别的话是像会有一些碳粉跟银粉，那就很像在电影里面看到的，它会用毛刷刷在那个物体上面，那它的指纹就会显现出来。开心的翻转找出八种不同穿戴类型的警察，或者是透过触控萤幕协助警察完成执行勤务时所需要的各式装备，这些互动游戏装置让小朋友直呼好好玩。警察叔叔或警察阿姨他们要保护我们的时候，他们出来都会准备什么要来保护我们？他会带什么出来？枪。枪还有什么？头盔。头盔。他盾牌。盾牌除了持续到九月底的 Super 台北波利斯特展，台北探索馆方面也与台北市警察局方面合作，规划一场针对幼童的主题闯关体验活动，五场警察单位的参访导览，以及小志工研习营等活动。6月5号起陆续开放线上报名，想要一窥人民保姆工作面纱、体验打击犯罪英雄日常的民众，可千万别错过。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骑自行车旅游是近年来相当盛行的一种旅游方式，不仅健康又环保节能减碳。响应6月3号世界自行车日，交通部在全台北中南三处地点同步举办大型的活动。总统蔡英文与行政院长陈建仁特别到基隆万木山湖海湾领旗响应。总统蔡英文与行政院长陈建仁联袂在基隆外木山湖海路骑着自行车享受山海风光，响应世界自行车日，交通部观光局6月3号举办万人全台串联骑乘活动，在全台北中南三个地点同步进行。很久没有骑自行车的总统蔡英文还特地花了一天练习，他除了肯定台湾制造的自行车品质优良，让他很快从生疏变熟悉，还计划卸任总统后要骑自行车环岛。像我这种以前有骑过，现在有点生疏的，很快的就可以进入情况，就表示说我们的自行车的设计也就考虑到各种不同使用人的他的需求哦，所以再一次我要谢谢我们的台湾制的自行车，让我重拾对自行车的一个信心哈。那所以我昨天在想一件事，说我如果不做总统，我做什么？我想起来，我骑自行车环岛。行政院长陈建仁表示，他接任阁揆第一份签署的公文是近零排碳路径纲领，建构优良自行车环境就是其中一项重要推动的目标。那实际上呢，我们现在环岛的这个路线自行车道呢，从环岛一线到25条的这个环支线还有各地的特色，所以现在台湾的自行车的车手们实际上大家都很幸运，我们的这一些自行车道有清水的，也有田野纵横的，也有在山岳中穿梭的，所以近年来这个北海岸的四大自行车道的修缮呢，让民众能够骑上自行车，以最适当的速度、最优雅的心情来欣赏沿岸的风光。江部长王国才强调，从108年开始的环岛自行车升级优化5年计划，已经完成许多断点连接及自行车道铺面整理。113年起到116年，行政院更编列50亿元，计划串联更多断点，希望提供更好的环境来提倡骑乘运动。这个5年的计划在今年会结束。然后把现在已经把很多的断点都已经连结了，把很多铺面甚至很多休息的地方都已经做一个整理了。那现在这个李孟燕秘书长已经在做下一期的在陈院长的指示下，113年到116年
钱更多哈，原来这个五年是28亿，现在变成50亿哈，会把更多的断点做一个最后的把它这个串联起来哈。我想说，由这个我们中央政府提供一个好的一个骑乘环境，来提倡自行车的运动，那这是我们继续要做的。这场以后首次的世界自行车日活动，共划分50个路段，号召万名车友同时骑乘。骑乘轨迹将拼接成台湾形状，希望鼓励国人加入自行车行列，用不同的速度发掘台湾之美，也为推广节能减碳共同尽一份心力。记者张启腾、纪勇报道。共军漏台的事件频传，引发国人关注。台北市南港区裕诚里里长黄聪志就决定把每年定期举办的防灾演习改为防空演习，希望透过释放空袭警报等方式，唤起里民的忧患意识。防空演习的实务演练，好，现在开始来，开始。空袭警报一响，在工作人员引导下，裕诚里民快速的往地下室避难。这是台北市南港区裕诚里首次举办的防空演习。亲自撰写演习脚本的里长黄宗志表示，因为近期攻击老台事件频传，因此他临时决定把防震演习改为防空演习，让里民了解万一真的发生空袭时，要如何避难保护自己。最近经常被包装媒体啊，都看到什么攻击绕台几架次啦、啊，战舰怎么样在绕的，绕整个台湾呐、啊？啊，突然想到，哎、欸，还加上有一次上课，我们那上课的教官哦，他就直接就觉得说，哎、欸，他现在问大家说，我放一个警报，你们听得懂什么吗、欸？因为已经很久人忘掉什么叫防空警报了哈、哦。延起于这个，我就想啊，应该我们来做个防空演练。哦、所以我自己就写了一个脚本。你要爆头，头部最重要，头部要被倒塌攻击进轰炸。哦，那你在教官教导下，裕诚里民爆头趴下躲避轰炸。黄聪志说，过去的年代大家都有接受过这样的训练，但是现在可能很多人连空袭警报与解除警报都分不清楚，因此希望透过防空演习提醒国人有备无患。我们还找到那个什么叫空袭警报。什么叫解除警报？它是不一样的，有长空袭警报是有长短音，解除警报是一长音，是90秒，是不一样，也要让人家辨识哦。这个我觉得哦，在我们过去年代都经常有接受这种的训练啊，现我觉得还是要让大家要有危机意识啊，不要让大家像很多状况，我觉得台湾的慢慢会比较富裕哦，啊会比较太平盛世的日子哦，过久了、哦、可能担心有一些危机，没有危机感哦，这我们就让里民跟我们的里林长哦，民众哦，还是要开始有这种危机意识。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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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虽然没有彩排就上阵，不过演习过程相当逼真，参与演习的里民也都认真学习，让黄聪志相当感动，也期盼透过这一次演习提醒国人，在陈平时代更应具备忧患意识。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眼见一定为真吗？我们换个角度来瞧瞧。所以记住，眼见不一定为真，科技进步，人人都可以是记者是编辑，有字有图有标题，越耸动让人印象深刻，作者可能只是太无聊来玩玩而已。另外还有照片合成技术，造假就更容易，还有现在很夯的 AI 技术，可以移花接木，不是他说的都会变成他说的。那该怎么办？教你简单小贴布。一，看到消息前先想一想这会不会是假的。二，养成查证讯息的习惯，看看新闻来源、作者还有日期，更要透过各种管道来查证。破解假讯息行动四不一样，不要只看标题，不要分享，不要按赞，不要惊慌，要查证，要查证，要查证。中嘉集团关心您。
了加强民众的防灾意识，台北市松山区公所在宁安公园办理112年度灾害地区紧急疏散避难演习，并邀请里内原住民及印尼籍的新移民朋友共同参与演练，让各单位做好防灾准备，也加强民众的防灾减灾观念。你们好，我是李干事，现在进行所谓的防灾宣导，那可以向你们介绍市政府最新的防灾资讯吗？松山区公所112年度灾害地区紧急疏散避难演习，演练模拟大台北地区山脚断层南段破裂，发生瑞士规模 6.6 的强烈地震，宁安街一带建筑物遭受严重损毁，许多民众被困其中，火灾也因为瓦斯管线破裂而爆发，情况非常危急。透过徐立云里长带领的守望相助防灾团队，迅速展开救援工作，整合了消防局、警察局、环保局等单位力量，共同保护社区安全。我想防灾的这个议题还有演练的部分，都要请大家多多的帮忙。尤其最近这个新一天坑的事件，其实可能居安思危，大家都要去思考一下，之后万一有这样的发生的时候，我们要怎么样去处理？我们这边现在哈，就这个原住民，等一下就麻烦你们翻译一下哈。莎拉，莎拉，赶快！我要打人，男朋友，男朋友。演习也邀请里内原住民以及原属国为印尼籍的新移民朋友共同参与演练，同时融入印尼语的对话实际推演，借此推广多种语言紧急疏散防灾避难观念，落实最新的防灾资讯，深入各个族群。松山区公所希望借着演习，让民众了解紧急疏散与避难的重要性，在灾害来临时才能保障自身的生命安全。记者林习惠台北报道。长期的压力容易影响身心健康，要如何调适压力相当重要。台北市中正区健康服务中心办理纾压料理课程，并将课程中营养师及民众创作的料理制成食谱及影片，邀请民众一起来制作料理并拍照上传。林口长庚纪念医院营养师与长者示范如何用巧克力谷片装饰甜点，不止过程舒压，成品好看好吃，也令人疗愈。为了帮助民众适当调适压力并活用舒压食材，台北市中正健康服务中心与林口长庚纪念医院营养师合作办理舒压料理课程，并将课程中十道佳肴制成食谱、三道制成影片上传至中正区健康服务中心官网 YouTube 频道，让民众随时运用，轻松做出舒压好料理。我们其实如果就我们营养师的角度来看呢、可能在压力的一个状况底下，其实我们有些营养素会消失的比较多，那其实我们就需要打补足。那另外是在其实借由烹饪的这个过程，也许是一个单调的操作过的一个步骤，但是我们发现说，透过这样子的一个烹调技法，的确是可以达到身体活动，是帮助一个释放压力的一个过程。好，那我们这道食谱总共里面有十道菜，那就是分别示范了一个是前菜、汤品、主食，还有我们的这个甜品的这样子的一个部分。然后其实组合起来，它就是一套餐啦。那过程当中，我们尽量选择的是一个是尽可能是挑选原形的食物。那但是呢，因为烹调很方便，所以呢，我们也会运用一些比较稍微轻度加工的，让大家在家里面方便去做这个舒压料理。因为舒压料理，我们也不希望说为了找食材，大家又变得压力很大哈，所以都是方便可得。可是我们透过营养知识的搭配跟运用，让它都是变成一个反而可以帮助我们舒缓压力的一种美味的一个烹调。那今天在这里，因为现场，所以我们跟美雪姨，我们就是拿我们自己示范的这个叫做是疗愈小盆栽。那今天主要运用的食材就是我们的奶酪跟我们的巧克力。那巧克力里面大家不知道，巧克力其实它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舒压的一种食材，但是美雪姨上次没有提醒我要跟大家讲清楚，要选对了。因为如果说吼，我们选的现在有很多的我们大家也知道，就卫福部大概在今年我们有规定规范那个巧克力，它必须是真正的巧克力才可以生的巧克力。如果说它是一个再制食品的时候，其实它大概就是比较偏向一个零食点零食类的这样子的一个食材，它含糖量太高，如果它的可可脂含量不够的时候，其实我们不可以说它是一个巧克力的一个商品哦。然后在这样子的一杯里面呢，除了刚刚跟大家提醒到的，我们有巧克力的多酚类，
那些抗氧化物质协助我们稳定我们的情绪之外，另外其实不要忘记我们的下面的奶酪是用牛奶做的，鲜奶做的，鲜奶里面含有丰富的一个钙质，它也钙本身也是一个可以稳定我们神经血管的一个情绪的一个很棒的一个物质哦。中正区健康服务中心主任余灿华表示，饮食是压力调适的辅助方式之一，欢迎民众跟着轻松做会好心情，营养师私房舒压好料理食谱以及影片轻松做料理。根据台湾自杀防治学会在111年的调查结果显示，我们大概有30.8%的民众在工作还有经济上呢会有压力，那其中也有29.8%是在日常生活也会感到压力，那剩下的大概有16.7%呢是在心理健康，12.7%呢在身体健康呢会感到压力。那这样的一个压力呢是高于109的一个趋势。那我们大概知道就是长期压力会容易影响到我们的身心健康，所以呢我们在做这些压力的调适呢是很重要的。或许大家会认为说，哎，这个饮食啊，这个料理为什么会舒压哦？那我们看到这个饮食是由它这个外观，还有我们这些的食材哦，还有这个烹煮的过程当中，甚至你在品尝、在味蕾享受的过程当中，其实都是可以达到一些舒压的效果。为鼓励民众自即日起至6月15日止制作影片内料理，并将成果照上传至中正区健康服务中心 LINE 账号的前100名民众，即可获得精美礼物一份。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根据阳光基金会调查，有42.9%的严损者曾经因为外貌遭遇他人不友善的对待。对此，在脸部平权日推出了 IGFB 的滤镜，邀请你我一起眨眨眼，翻转不友善的打量，放出温柔的视线。低颜出生时，鼻子以下到颈部皮肤有着大片红色血管瘤，为此让低颜在社交、就业上遭遇许多不友善与挫折。但他一步一步学习各种技能，出国打工训练自己胆量，现在决定用自己真正的样子经营短影音频道，并且拥有超过4000位的粉丝。低颜也特别套上阳光基金会在脸部平权日推出的社群平台滤镜，展现自信美丽。Hello， 大家好，我是丽妍。那这次阳光呢，很贴心的呢，在 IG 上面设计了一个小游戏，让大家呢可以去试玩看看。那上面的设计呢，主要是针对于我们病友，他可能在生活周遭上可能会遇到上的挫折，比如说窃窃私语、上下打量，或者是刻意的去保持距离，这些呢，其实都是我们病友在日常生活中常常会遇到的事情。那对于我自己来说的话呢，我觉得任何不友善的眼光对我们病友来说都是一种伤害。那其实希望大家可以以一个平常心来看待，就像是我从去年冬天开始一直在想着一件事情，就是我真的必须要一直遮遮掩掩的面对社会大众吗？我没有办法很坦然很自在的在生活吗？我就是一直有这个疑问在我自己的内心里面，所以我尝试开始用素颜的方式在我的生活当中，其实我得到的反馈也不全然是坏的，因为有人会对我打气加油，觉得你很勇敢，你也很自信。那这自信其实终究还是回归到我们的生活本身。嗯，你生活周遭的人善待你，你同样也会善待身边的人。所以那我想呢，不光只是病友们，每个人都期待可以自信且自在地呈现自己不同的美丽。所以在这里我还是呼吁大家可以支持脸部平权5月17日，让大家一起来翻转目光，把不友善变成友善哦。根据阳光基金会2023严损者外貌相关经验调查，有42.9%的严损者曾经因为外貌遭遇他人不友善的对待，已被别人多看一眼而感到不舒服，占73%，最大宗。对比本会去年对台湾民众的调查结果，会发现20岁以上的严损者因外貌受到不友善对待，
是一般人的 6.5 倍。因此阳光基金会持续推动脸部平权，希望让每个颜面外观不同的人都能够得到基本的尊重和公平的机会。为了能接触更多的网络族群和青年朋友，让更多人来认识脸部平权，阳光今年透过 IG FB 滤镜的趣味活动，邀请朋友们一起眨眨眼，用平常心和同理心翻转不友善的眼光，有爱每张脸。根据阳光基金会2023严选者外貌相关经验调查，有 42.9% 的严选者曾经因为外貌遭遇他人不友善的对待，其中又以被别人多看一眼而感到不舒服占 73% 为大宗。商友说，多看一眼是人之常情，这可以理解，而会被看到不舒服，往往是因为对方眼光带着负面，上下打量或者盯着看。每个人都可能因为穿着打扮、高矮胖瘦等外在特征而获得不友善的目光。阳光期待在脸部平权日邀请民众一起翻转不友善的目光，温柔看待每张脸。记者温俊台北报道。台北市观光局今年全新规划大稻埕夏日节，7月1号到8月20号在延平河滨公园举行活动，整合原有的夏季活动，并与在地的商圈业者合作推出专属优惠，打造全台最具代表性的夏季活动。今年夏天台北大稻埕夏日节7月1号到8月20号在大稻埕码头延平河滨公园盛大登场，活动结合游船灯饰装点、八场精彩烟火秀、河滨灯饰串联及夏日美食等四大主打特色，更与在地商圈业者、旅行社合作，推出专属优惠活动及街区游船行程，打造全台最具代表性的夏季活动。过去我们观光传播局办了这个大稻埕情人节，就是每个农历的七夕哦，前一个礼拜六，我们会在这个地方就会有这个非常绚丽的烟火的释放。那局长上来之后，他觉得这样子，其实我们这样的活动其实应该这么好的活动，然后应该让它办得更长久一点。当然，对于各位而言，其实一种希望能够把这个中南部旅客带上来，那些对我们产业有些帮助哦。所以我们今年开始，我们希望把它从7月1号开始哦，一直到8月20号，就是情人节的前夕的前一个这个礼拜六、礼拜天哦。那在这个地方，我们就会有总共长达51天的这个活动。那51天的活动大概有哪些内容呢？接下来我跟各位介绍。首先我们会有这个包括游船的这个灯饰这个布置哦，包括像各位现在在坐的这艘船，我们船身啊、这个会有灯饰的灯光的布置。那我们在这个大稻埕这个码头，还有这个延平河滨公园呢，我在3号跟5号跟4号码头之间呢，我们水门之间呢，我们会有这个岸上的这个光环境的布置。也就是说，到了从7月1号开始呢，到各位到这个我们这个大稻埕码头来，你就会看到水上其实船是有光环境的布置，有光点的这个布置，然后我们岸上也是有这个光的布置，它其实整个氛围就会营造起来。然后下一页，然后我们同时也准备了，当然这个烟火是不可或缺的哦。那烟火呢，我们会释放呢，会说在每个礼拜三的晚上，我们现在预计是在8点半过后再避开这个我们的上下班的人潮。每个礼拜三晚上8点会这个中低空的那个烟火释放，然后到最后一场，到会有我们8月20号这礼拜天的最后一场，我们会有过去的规模的大场的这个。包括有高空的烟火释放哦，所以总共从7月1号到8月20号，总共会有8场，7+1场就8场的烟火释放。那另外呢，其实暑假当然就是很多的这个小朋友是暑假放暑假时间，那我们会有这个大型游具进驻在这个地方，让这个家长们都可以带着小朋友到这边来玩，享受这边河岸的这个风光哦。那当然河边其实我们还有原本就已经有货柜市集，那我们已经跟货柜市集都已经谈好了，这到时候他们会有音乐，然后这个美食，到时候呢欢迎大家到这边来，就带客到这边来哦，就是我们可以从下午在这个我们的这个迪化街商圈逛一逛，走完之后呢，到这边来，我们可以这个吃点东西，然后听个音乐，然后看看晚霞，然后呢就是在河上这个游船一下，再到8点多你怎么等烟火释放，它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夏天的一个游程哦，下面。
那当然是我们的有一些我们有包装一些这个小旅行哦，就是大家可以我们可以利用这样子的一个规划呢，大家可以想说，那你的游程该怎么样包，要把这个游客带进来。那我们这个蓝色公路这个游程，我们会我们在票上里面其实会有一点点补贴哦，让民众可以比较少量的这个比较优惠的方式呢，就可以上船来玩。那我们还会有这个主题日的规划，那比如说可能礼拜一就是亲子日。那礼拜一到爸爸妈妈带着小朋友来的时候呢，可能就是我们就凭着这个身份的优惠呢，你可以上船就优惠，或者是到迪化街商圈有优惠，还有到我们这个码头在和货柜市集在享用这些美食餐点的时候会有一些优惠哦，所以会有这个每个礼拜一到礼拜五每一天都有针对不同的族群有不同的优惠哦。那这些就是我们暂时规划出来，然后从七月一号开始一直到8月10号，就会希望在这个暑假能够带给这个大家完全不一样的这个大稻埕的情人节，跟过去我们过去叫情人节，现在管夏日节，享受那种夏日的缤纷快乐这种感觉。大稻埕码头好玩之处，让观船局局长陈淑慧为您介绍住宿、交通、好吃、好玩攻略。大家可能对于我们的大稻埕，大家可能是觉得熟悉，可是就像我昨天，其实我听到那个我们台湾蝶王哦，就是那个王冠宏所讲的，台北是一个让大家觉得熟悉，可是却又陌生的地方。因为我们常常觉得它非常熟悉，我就觉得我好像很认识这个城市，可是却不知道说，其实在这一个熟悉底下，它有很多新的变化，有很多新的景点。那包括我们现在所在的大稻埕，其实是一个欣赏夕阳最棒的地方。那我不知道大家多久没来到大稻埕来欣赏夕阳。那今天我们带大家来到大稻埕后面看到的船，实际上在今年夏天，我们就是想要透过这一个画面告诉大家，其实今年夏天在大稻埕除了看夕阳，除了在路上欣赏这一种音乐或美食之外呢，海上你可以在搭在船上喝杯饮料很悠闲的喝杯饮料，跟三五好友，然后另外呢还可以吃点简单的食物。那在这个部分底下，你除了乘水上的我们讲乘船体验之外，在整个夏天7月1号到8月20日只要是傍晚时分到晚上9点钟，我们这个陆域上面有很棒的很浪漫的灯光船上也有灯光，你从路上看水上，水上看路上，都是一个完全不同的风情。那也有一些小朋友玩的游乐设施，也就是说我们这里整个夏天是老少咸宜的地方。那我讲天天这个船它你都可以去在船上做体验。欢迎大家夏日来台北感受烟火展演、水岸夜景与旧城文化，来一场浪漫的夏日旅行。记者翁俊、尹品义台北报道。再带你来看基隆杰出演艺团队基隆市爱乐合唱团，礼拜六晚间在基隆表演艺术中心演艺厅举办回家公益音乐会，市长谢国良特别到场，与身障朋友合唱感恩的心，为表演活动掀起高潮。而音乐会售票所得将支持市政府社会处提升身心障碍创新艺术计划，关怀弱势，协助自立。基隆市长谢国良和身障朋友合唱一曲《感恩的心》，也为整场公益音乐会掀起最高潮。观众们自发性点亮手机灯光，随着歌声节奏摇摆，荧光点点，掌声不断，安口声不断，再追加一曲《山顶的乌高兄》。这是已经连
续18年获选为基隆杰出演艺团队的基隆市爱乐合唱团，邀请著名的长隆交响乐团共襄盛举，在基隆表演艺术中心举办名为《回家》的公益音乐会，售票收入全数捐赠给基隆市政府社会处的提升身心障碍创新艺术计划，关怀弱势朋友，协助自立。市长谢国良由衷感谢基隆市爱乐合唱团和长隆交响乐团的精彩表演和爱心奉献。今天谢谢爱乐合唱团，邀请了很多不同的朋友，今天大家一起来参与演出，也邀请大家来观赏。那我也很荣幸可以跟一些好朋友们一起唱一首《感恩的心》。那我们这阵子以来都努力协助各式各样的朋友，尤其只要是弱势朋友，我们都会努力的更关注，会有一些做的不够周到的地方，我们自己还是会告诉自己随时要努力加强改善。那我们的心境，我们的目的就是希望让基隆各个角落都更有爱，让更多需要帮助的朋友能够被帮助。所以今天也很谢谢爱乐，很谢谢长隆交响乐团给我们非常好的一个音乐体验，那也非常开心能够跟很多好朋友一起来唱一首歌。谢国良强调，市政府将会持续关注社会弱势，让基隆各个角落都充满爱与包容，让需要的朋友都能够得到协助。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散播假消息好可怕，让我来带您看一起假消息的社会案件。话说基隆有一名妇人在聊天群组分享自来街中药行夫妻确诊死亡，还附上消毒照片，在 LINE 群组不断被转传，越闹越大，连中南部亲友也知道，搞得左邻右舍都很紧张，大家避之唯恐不及。后来结果怎么样？雷中药行夫妻根本没死啊，也没确诊啊。当地里长找到这名散播消息的妇人，他解释并不是有意的，只是转传，没想到事态会这么严重，他亲自前往下跪登门道歉。中药行老板最后决定原谅他，不追究。这是真实案例，要告诉您，疫情期间假消息可能就在您身边，一定要聪明辨别。记得一，眼见不一定为真；二，分享前再想一下；三，养成讯息查证的习惯。记得一，眼见不一定为真；二，分享前再想一下；三，养成讯息查证的习惯。因为很重要，所以讲两遍。要记得，欧中家集团关心您。基隆市运动会在建德国小举行，市府各单位、区公所机关、市议会、民间团体等参与踊跃，超过3000名选手齐聚，场面热烈。象征着我们运动的精神，我们基隆市体育会。一年一度的基隆市运动会在建德国小举行开场序幕，市府各单位、公所机关、市议会、民间团体等参与踊跃，超过3000名的选手齐聚。除了展现运动实力与竞赛技巧外，更重要的是各局处团体相互交流，共同打造最有爱的城市。可以参加这个活动，看到市府同仁跟所有人的朝气跟他们的活力，我相信我们大家一定可以一起打造基隆成为最有爱的城市。基隆市议会也是大力参与，一起推动运动风气。今天非常开心，也非常高兴，我们在建德国小这么好的场地来举办全民运动会。那当然要感谢镇理事长的用心安排。那今天看到我们相关市政府所有单位以及我们市议会有这么多议员、全体议员来共同参与，代表我们基隆市的运动风气持续在提升。那我们基隆市议会也会持续的重视我们的体育活动、体育发展、体育活动相关的环境等等，还有我们运动选手相关的配套，我们都一定会继续来努力。运动会幕后推手郑锦州理事长分享常年来推展运动，希望大家身体越来越健康。是啊，全民运动会，我们今年是迈入第33年，我们从民国80年仁爱国小的全市运动会开始，而且我们跟别的县市不一样，我们是分区来办理的。我们明年轮到暖暖气啊，在运动公园场地更大，所以我们的现在
增加人数啊，有3000多人。今天进场的还有很多球类，包括篮球、慢速垒球、槌球，还有我们的保龄球，都在已经开始比赛，没有在场内。所以希望我们啊，人口数增加，对身体会健康。也谢谢市长跟议长大力支持我们办理全民运动活动。鼓励大家养成运动的好习惯，社会体育活动从年头到年尾每个月都有活动，活动内容都可以上基隆市运动爱台湾粉丝专页来查询哦。记者蔡小军采访报道。有鉴于基隆多雨潮湿，户外游戏空间常常无法使用，市长谢国梁上任后推动一区一室内儿童乐园政策，第一座在新义区开幕，第二座设置在七堵区公所6楼，分4大主题游戏区，全程免费。不管是海洋球池、溜滑梯、仿真超市与家家酒，或是逐梦赛车场以及同伴族撞球等4大主题游戏区，小朋友都玩到乐翻天。这是位在七堵区公所6楼，全市第二座，但是目前占地面积最大，超过100坪，算是公司协力完成的室内儿童乐园。6月2号正式启用，全程免费。小爱爸爸基隆市长谢国梁特别感谢邱佩林副市长、邱创焕基金会以及真祥食品赞助支持下，一起完成这座室内儿童乐园。未来也会邀请邻近的双北特教班孩子来游玩，感受室内儿童乐园对于小朋友及家长的神奇魅力和需求。也要特别感谢我们邱佩林副市长以及邱创焕基金会，还有我们的真祥食品，帮我们捐赠了这个室内儿童乐园的相关设施。那因为它聚落在七堵，所以未来我们也会扮演区域共好的角色。我们会请社会处长杨玉兴杨处长邀请双北的特教孩子们，未来也来七堵的这个场域来共同游玩。这是专门为了基隆的孩子而设的，但是未来我们也会邀请双北的特殊孩子、特教孩子的班级过来，共同的来参与，大家过来共荣共好。邱创焕文教基金会是父亲的，那成立于民国83年，父亲常常认为可以帮助别人，可以把一点善的种子种下去，那就是最大的功德。那我觉得，因为我跟市长也是两代的交情，市长的父亲谢修平主席，在我父亲当省主席的时候，他是基隆市议会的议长，同时也是省府顾问，每一次在协助争取基隆的预算，他都不遗余力。那我父亲在基隆有大小事，他也帮忙很多，所以搭配得很好。父亲非常疼我，那重要的场合他从来没有选择缺席过。我相信今天父亲一定也很开心，他的爱心可以帮助基隆市的每一个小朋友们，帮助新北、台北的所有需要被帮助的，让大家过得更好，也是市长常说的，让我们成为一个有爱的城市，这是我的荣幸。我相信父亲也很高兴，谢谢。赞助七堵室内儿童乐园公司位在嘉义县埔子市的真祥食品，也由嘉义县埔子市公所市长吴品瑞和真祥食品董事长特助代表亲自到场参加开幕仪式。我们真祥食品是我们埔子非常有爱心的一个企业家，那真的爱心不落人后，这样虽然是一个很大的企业家，可是真的对我们地方上的公共事务也非常的关心，也投入非常多。那今天很开心可以到七堵这个地方来参观室内的亲子乐园。那未来我们也是希望埔子也有一个这么棒的场所，可以让我们埔子的市民朋友们，然后爸爸妈妈很放心的把小朋友叫到这个地方，然后跟他们增加更多的亲子互动的关系。包括基隆市议会副议长杨秀玉、市议员张耿辉、蔡旺莲、曾怡芳、张炳君、陈怡、秦真、陈明健、郭美秀和施伟正，以及七堵区的里长和区长等人都一起来见证这历史性的一刻。特别是七堵区的市议员都充满肯定和感谢。一个基金会，还有一个这家食品公司的赞助哦，真的非常感谢他们。我想我们取之于社会，回馈地方。那我们七堵区的乡亲，还有这些小朋友一定非常的开心哦。那谢谢市长，我真的非常的感动。我们基隆市能够有一位这么好的市长哦，这么的用心哦。
来为我们这个基隆市的乡亲哦，来想方设法说，哎，我们基隆市这么多雨，那没有地方可去处嘛。所以谢谢这个市长，真的很用心。我们包括我们秦议员也非常的感动哦。感谢我们谢市长团队，尤其在谢市长上任以后，能够结合我们民间的公益团队的资源，在我们有限的空间来将来施作我们这个儿童的游乐场，非常好。因为我们基隆市是一个多雨的城市，东北季风又强，往往在户外的话容易发生危险，然后选择在我们七公所六楼的这个地点非常棒，它又能够结合外面的资源。我觉得我们议会站在不管是站在教育小组，还在站在我们议员的个人的立场上，一定会全力的来支持，非常值得肯定，我们给他按一个赞。希望我们今天这个落成典礼能够带来给我们地方的这个少子化多加一些花色，让他们很多还有卫生纸的人能够多多的能够尽量为国啊生产报国，多生几个小孩哈，来弥补我们这个少子化的不足。今天这个非常的有意义，提供这个场所真的是非常的温暖，谢谢。这是对我们七堵孩子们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一件事情，因为七堵其实原本有一个亲子馆，但是那个亲子馆其实比较小，那这一次利用七堵区公所六楼的空间，这个场域真的也非常大，所以也非常感谢我们基隆市政府跟我们那个赞助单位来协助这一个乐园的启用。那未来也欢迎我们七堵的市民朋友带着我们家里的孩子们一起来到我们七堵的室内儿童乐园来游玩。市长谢国梁也强调，目前先由企业赞助，先打造信义室内儿童乐园以及七堵室内儿童乐园，感谢市议会的支持，并且也将持续争取努力，在各区都盖一座室内儿童乐园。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基隆港东岸旅客中心顶楼的丽都蝶客花园推出免费的 AR 实境体验，游客用手机下载 APP 可以拍到身边有鲸鲨和鱼群在半空中共游，不少游客蜂拥追杀。不过就有民众反映哦，到现场才发现手机不支援，对此市府表示会请厂商研究改善方法。蓝色鲸鲨和小鱼儿在天空翱翔，画面让人不禁以为置身在海底世界。这里是基隆东岸旅客中心，透过 AR 虚拟实境，让民众体验和鲸鲨遨游。虚拟实境大受欢迎，但现在传出不少游客来玩，第一步就卡关。的装置与这个版本不相容。手机扫描 QR code 下载相关软体，手机却跳出来，您的版本和这个软体不相容，让大老远跑来的民众因为手机不支援，期待心情大落空。真的很可惜，因为我们从新庄赶过来的，对呀、啊、对呀、啊，就没办法使用，很可惜哦。面对民众反映，业者除了已经张贴告示提醒支援的手机型号，也向民众表达歉意。那我们一开始的目的呢，其实只是想要推广基隆的观光啊，跟及我们三四行这里漂亮的海景。那我们 AR 的技术呢，采用的是最新的 Google 的 AR Core 的一个技术。那为了提供消费者一个良好的体验，那手机呢必须通过 Google AR 的这样的一个认证。那这个认证呢会检查手机的硬体规格，那包含了相机、动作感应器以及系统版本才有办法辨识整个 3D 的一个立体场景，装置才能够正确的运行。好，那所以呢，我们的粉专跟现场那都有这样子一个公告都可以让大家来查询，说你的手机到底有没有办法去做一个支援。哦，逼真哦，真的有哎！飞天鲸鲨意外爆红，五月份的市集活动人潮更是破了纪录。市政府表示会和厂商在讨论，希望能够符合民众期待。有关 AR 鲸鲨，有少部分的民众反映他们的手机没有办法这个使用这个软体哦，那这边也跟所有的市民朋友，还有来这个咖啡市集的朋友来做个报告哦。
因为这套软体是由我们出租方大日开发提供的价值服务，然后希望借由咖啡市集一起把人潮带起来。那因为这个软体是新的软体，那所以可能有些机型还没有办法相融，那这个部分我们也会请大日开发赶快跟软体商去研讨一个方法，希望可以让每一个来市集的民众们都可以享受这个 AR 金沙的服务。飞天金沙推出以来大受欢迎，梦幻的实境也在网络上引发不少讨论。记者黄少明、金勇报道。每年暑假必访的海洋盛典基隆所管季来喽！市长谢国梁跟基隆区域会以及海科馆共同启动仪式，邀请全国的民众来体验夜钓的乐趣。基隆所管季在！2023基隆所管季正式开跑，市长谢国梁跟基隆区域会理事长简建辉、常务监事游日新、总干事陈文清及海科馆馆长陈素芬，吊起一尾尾基隆的各式渔获，欢迎大小朋友来体验精彩的所管季活动。今年也有很丰富的活动，希望能够吸引全国各地甚至的国际游客都能够过来参加我们的所管季，既可以吃到丰富的海鲜，又可以体验很多海洋的生态，这个是我们基隆一年一度暑假最重要的活动之一，欢迎大家来参加。那今年很特别哦，今年这个基隆市的所管季，海科馆也推出了我们的潮境方舟一号探索船，那来搭配市府这个推出的多元的系列活动，包含夜钓，好，那包含了他们很多的这个所管季的这种体验活动，在这边我特别声明，今年加码，只要跟这个所管季的活动结合的话，来搭我们的潮境方舟都是买一送一，也就是半价的优惠哦，很难得，从7月1号开始一直到8号。记者会中，市长谢国梁也和小朋友一起玩猜猜我是谁，看看哪一个是锁管，哪一个是花枝。最大只的呢是花枝。锁管吗？哦，小朋友非常的那个谨慎。好耶！产发处表示，今年锁管季共有5大系列活动，包含夜访锁管、夜钓体验、海钓学院、外木山海上王爷绕境及锁管季主题日，欢迎全家亲子一同来参加。详细资讯可关注潮享山海基隆粉丝专页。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散播假消息好可怕，让我来带您看一起假消息的社会案件。话说基隆有一名妇人在聊天群组分享自来街中药行夫妻确诊死亡，还附上消毒照片，在 LINE 群组不断被转传，越闹越大，连中南部亲友也知道，搞得左邻右舍都很紧张，大家避之唯恐不及。后来结果怎么样？雷中药行夫妻根本没死啊，也没确诊啊。当地里长找到这名散播消息的妇人，他解释并不是有意的，只是转传，没想到事态会这么严重，他亲自前往下跪登门道歉。中药行老板最后决定原谅他，不追究。这是真实案例，要告诉您，疫情期间假消息可能就在您身边，一定要聪明辨别。记得一，眼见不一定为真；二，分享前再想一下；三，养成讯息查证的习惯。记得一，眼见不一定为真；二，分享前再想一下；三，养成讯息查证的习惯。因为很重要，所以讲两遍。要记得，欧中嘉集团关心您。